好，各位同学，跟大家讲一下，你的马达里面有异音哦，都是这一颗马达里面的培林坏了，它在转的时候，培林里面发出声响。那通常2、3线的马达几乎3、4年就会出问题。那我给你看一下，大家修这一颗马达是好的，但是培林是坏的，然后没有人在单换培林了，就一整颗马达换掉了。我直接把这颗马达拔起来了，你看，就是这2颗其中的一颗培林出问题，啊，你还要再换培林哦，很麻烦啊。马达一颗500、1000吧，那直接换一颗。啊，有点可惜的是马达是好的，就培林坏掉了，那没办法，你就换一颗就可以解决问题了。要不要像我手贱啊？好，我这个就直接把它全拆了。好，各位同学，跟大家讲一下，你的马达里面有异音哦，都是这一颗马达里面的培林坏了，它在转的时候，培林里面发出声响。那通常2、3线的马达几乎3、4年就会出问题。那我给你看一下，大家修这一颗马达是好的，但是培林是坏的，然后没有人在单换培林了，就一整颗马达换掉了。我直接把这颗马达拔起来了，你看，就是这2颗其中的一颗培林出问题，啊，你还要再换培林哦，很麻烦啊。马达一颗500、1000吧，那直接换一颗。啊，有点可惜的是马达是好的，就培林坏掉了，那没办法，你就换一颗就可以解决问题了。要不要像我手贱啊？好，我这个就直接把它全拆了。